好端端的围墙里头，一棵大树突然应声倒下，就这样横躺在马路上，2辆小客车刚好被树干压到。回到现场，风势依旧强劲，树干已经被锯成一节一节，方便工作人员清运。事发在19号早上，新竹县关西一间学校旁，强风吹袭，校树根部断裂倒塌。不过台风远离，雨势也缓和了，怎么还会发生意外？实际的观测资料大致上，在新竹县一带的话，主要就是说风力强阵风可以到达8到9级左右的情形，所以风力是比较普遍偏强的状况。气象站主任解释，主要是因为这几天东北季风影响，风势依旧偏强。至于校方则回应，一定会补偿车主，也会加强树木维护。另外，在风雨过后，状况还有这一遭，但是民众越想越纳闷。没有水嘛，牛奶做上去无法度，啊，佮包括阮遮大家当爱这园区拢当无水啊。我从来我伫遮做10几年，唔包讲无水。好雨下完，不是淹水，而是没水。基隆安乐区、国家新城社区还有仁爱区的光华里，总共100多户受影响超过1星期。居民怀疑自来水管线老旧漏水，加上水压不足，跟自来水公司开会协调，却没有明确的结果，只能先自己加装马达。大部分住家依然没水可用。雨都基隆下完大雨，新山水库蓄水率超过85%，却有市民遇上这个窘境，恐怕还得要忍耐一段时间。TVBS 新闻，刘新奎、陈世明、黄凯进，基隆新竹采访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